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今天要开箱一台华硕的笔电。那刚好客户要安装升级这个记忆体到16GB，所以我们就来拍一期视频，来看看怎么做笔电的拆解，顺便升级它的记忆体。来看一下这台笔电有送华硕原厂的无线滑鼠，然后有一个华硕原厂的背包。还有一条记忆体，连笔电，那这样子价格的话，不到23000块。来看一下笔电的规格，型号是 X1502G， 那这个是一台华硕 i5 的笔电。来看一下它的外观，我们先来开箱。看一下这边变压器，你看一下这个12代 i5， 看来是不怎么耗电的。它变压器这么小，你看，超小的，跟一块豆腐一样。那个前几天去吃那个臭豆腐，大小就跟这个差不多，这么小。一些说明书跟一些保固的。好，电脑已经拆出来了。这个是15.6寸的，看起来不错哦，这个颜色。打开，来看一下它的这个厚度，非常薄。这个萤幕的宽度大概 0.4 公分吧，然后机身的宽度最厚的地方这边这个不到1公分，最薄的地方大概只有 0.5 公分，非常的薄。整体而言，你看一下，有数字键盘的，这边是 Core i5，这边有一个贴纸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它这个因为我发现很多客户送修的时候，萤幕上面的这个视讯它都用一个贴纸贴掉，那你现在可以不用这么做了。它这一台有一个开关，你可以透过开关就可以做视讯的一个关闭，然后它上面这边有有3个收音麦克风，所以这个如果你在做视讯会议的时候，收音是可以特别清楚的。好，接着我们开始来拆机了。拆机的过程，我们会用快转来带过。OK， 轻轻松松。我发现一件事情，就是最近新的笔电，它的拆机比较简单，而且盖子很容易就拿起来了。这个设计真的是越来越精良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电池的部分，是属于比较长的，但是你看它下面这边还有一点空间没有利用好，应该是如果你要标榜可以这个长时间使用，其实它电池这边是还有空间可以做大一点的。这个空间都有点浪费了。这边2个喇叭在这边，然后 CPU 的风扇进出风口在这2旁，然后你看它这里有一个记忆体的插槽，这边可以插记忆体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它旁边有什么界面。这个是可以接电源的 HDMI 输出，2个 USB 3，一个 Type-C， 一个音效输出。另外一边这里有一个 USB 3的接头，所以它 USB 这样有4个，是完全是够用的。然后这个呢是 Intel 512G 的固态硬碟，它这里有一个记忆体扩充槽，那这个我已经帮各位把功课做好了，最高只能再安装一条8GB 的记忆体。
它是不能说你再安装一条16G 连原来的升级成24G， 没办法，最高安装8G， 连原来的8G 加起来就16G。那现在我们来安装这个记忆体吧。有的网友说，那你安装记忆体之前，这个电池不是要先拆起来吗？不然你这样安装很危险啊。理论上你要万无一失的话，的确是拆电池比较好。但是各位有没有想过，如果你是一个初学者，拆机的小白，你有没有可能在拆这个电池的过程，把电池的这个接头这边拆坏了？有很高的几率是会拆坏的哦。这边卡准你没有调好，它有可能就拆坏了。像我这么熟的，我之前也拆坏了一个，还送修，本来赚钱的生意做到亏钱，所以就是说，拆出来之后，你看一下这个位置，这里有一个小卡榫嘛，你对好，小心的把它接好，扣上插好，扣上，往下压一下，两边有这个卡榫，它会扣住，这样子就好了。这样子反而比你在拆这个记忆体还要安全。好了之后，我们重新装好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台电脑的配置。电脑现在已经开机完毕了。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一台电脑的配置。先点开这个工作管理员，来看一下，稍微放大一下。CPU 是 i5 第12代的 Dash 1235U， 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这边的基本速度 1.3。那 1.3 这个是属于它最基本的速度哦。如果你有在开网页或者在做一些文书啊、看影片，它这个速度可以提升到 3.3 左右哦。它这个是属于动态超频，目的是为了要节省电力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，那这个核心数是10，逻辑处理器是12，L1 快取928KB，L2 快取6.5MB，L3 快取12MB。记忆体的部分已经升级到16GB 了，硬碟是 Intel M.2 硬碟，容量是512GB。没有独显哦，它这个是 Intel 内建显示记忆体。是由这个记忆体来做动态分享的，那最高可以分享到8GB。客户主要这台电脑是拿来做影音编辑，它不是重度使用者，是轻度的。那影音编辑这种规格够吗？这一台规格是够。你做影音编辑的话，如果不是做长片的影音编辑，速度跑起来是没有什么大问题的。那因为客户他主要购买这一台电脑，他是着重在他的 CP 值，就是说他希望用最少的钱买到最好的配备，就是这样子。因为这一台连一些正品啊，像滑鼠、包包跟记忆体，这样算起来也大概才23000，所以算是物美价廉。但是如果您真的是要用影音剪接的功能来买电脑，如果以功能诉求的话，我会比较推荐有 NVIDIA 独立显卡的一个笔电。为什么要用 NVIDIA 独立显卡的笔电？像它这种内显，你在做影音编辑的时候，现在新版的影音编辑在制作的时候，如果你只有内显的话，跟独显比起来，速度大概会差3到4倍。就最后在算图输出的时候，新版的一些剪接软体，它有内建就是由 GPU 来算图。那你譬如说输出要30分钟，用内显输出30分钟，你用独显的话，大概10分钟不到就已经输出完毕了。所以如果你有特殊用途的话，尽量是买符合规格需求的。那今天这期影片就到这边，喜欢的请点赞、订阅加小铃铛，谢谢收看，再见。